今年儿再过3年，我大孙女就在这儿了。哎呀妈呀，咱家这玻璃啥时候能擦呀？哎，今天雨过去了，没啥事儿，今天擦了玻璃。明天能擦吗？能，明天能擦。擦玻璃你知道吗？最好是阴天擦玻璃，嗯，擦的干净。明天看看要阴就擦吧。嗯，全是点子，总么下秋雨。必须得擦。昨天又下了点小雨，一场秋雨一场寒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你真明白。这么冷的天儿，今天中午咱俩也在家约个饭吃啊。我安排你。我妈把不穿的衣服都洗了，准备要开始收拾了。前2天收拾了点儿，然后前2天中午还太热，这回彻底没有热的天气了。热天了，用不着穿着半截袖了。妈，你为啥洗衣服都那么抻吧抻吧，横向抻吧抻吧？不走心。拿过来就晾，拿过来就晾，窝窝囊囊的。这小衣服整的都板板正正的，有香味儿，鼻子不好使都闻住了。香味儿吧？嗯，这香味儿好闻。我去看看锅去啊。去吧。我煮了点螺蛳粉，一会儿放点这个潮汕的这个手打牛肉丸，今天做个高配版，再放点这个响铃卷儿，辣的就不放了。生活并不是认输，无名之徒照样可以幸福，稳稳当当走好每一步，让每一天度过的我只想做一个俗人，不刻不欠不负恩忘的。妈妈闻着香味儿没？咱俩一点都辣椒油都别放了，行吧？啊。辣椒油最好吃，放不了。好喽，开饭喽！有食欲不？有。我一点辣椒油都没放。别放。本来你嗓子那样事儿，你还放点辣椒油，还了得呢。这块热乎，我寻思搁阳台这块吃。就不来暖气的时候最凉。嗯。其实螺蛳粉就是辣椒油是灵魂。降一点吧，姐。放了点菜儿，来，妈，来碗拿来，来个这小丸子。好，这不热，敢吃没到。这我是在家呀，陪你，你能吃一口，要不中午天天净对付。也不对付，那些东西都能吃，但是我就不做了，我一个人我还得开火呀。一人2个丸子，滚啾啾的。嗯呐。人家都说了，你老婆婆长那啥都好吃。它这跟那个就是超市卖那种散装不一样，哏啾的好吃。就去年过年的时候，我那边有一个朋友给我寄过来的，完了好吃。这回我又买几袋，我看有活动。一看这楼下小孩玩，你就寻思到你孙女了吧？是吧？快，非常快。这3年。上这来了，这又离家近了。哎，你说，赶明我孙女过来了，我就这一大帮哈，好几百孩子，我在那瞅呢，看着哪是哪个是。那我还得提前给你准备一个望远镜。我看是。
那你天天就得啥也不干，就坐这嘎达，下课就得瞅了，看你孙女出来玩没呀？真是的。嗯，你说都没成想到的事儿哈，这个学校还能变成他们的学校了呀！妈吃上就热乎了，感觉是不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了，那边南阳台拜拜。这边的话也热乎对，我要我咋没上那边吃呢？